这节咱们来演示，如果我们系统里有水蒸气或者有水，咱们利用它自身的压力怎么能排出去？我们现在我们的高压和低压，钢刀过滤器往上为高压，钢刀过滤器往下通过毛细管就开始变低压了。我们把它从这儿割了它，割了它以后，我们现在这是高压，压缩机从这儿出来，这是高压。那么我们让压缩机它自个儿工作，通过压缩机自身的压力，把里边的空气呢排出来。割完了以后，我们让压缩机开始工作。压缩机目前它已经开始工作，那么利用它自身的压力，现在用手把它堵上，让它工作几十秒，手按住按不动的时候，然后猛敲把它撒开，利用它的压力把里边的水分呢喷出去。如果我们里边有水的话，或者有脏东西，从这儿就能看见，最好用一个白色的，能看出有水分，用油渍有脏东西，就这样连续几次就可以把它喷出来了。那么高压可以用这种方法，低压也可以。低压把我们这个毛细管把它割了，这是低压割了它，和我们高压焊上，利用压缩机的压力，照样可以把低压的部分用同样的方法呢，把里边的水包括其他杂质给喷了。这就是利用压缩机自身的压力清洗系统。